始祖鸟炸喜马拉雅山，国产为啥总搞事？9月19号，户外运动品牌始祖鸟联手蔡国强，在西藏喜马拉雅山脉搞烟火表演，把喜马拉雅山给炸了。然后始祖鸟出来道歉，但是在国内和国外态度截然相反。国内版诚恳谦卑又周全，而国外版不情不愿，表示这行为与品牌价值观不符。正与相关艺术家和中国团队沟通，结果一群人跑去骂国外始祖鸟，把我给看笑了。我想说，这一次真的不关国外的事，这是始祖鸟国内团队搞的事情。始祖鸟本来是加拿大品牌，但是2019年安踏以46亿欧元收购了始祖鸟母公司亚马芬体育。始祖鸟原本在加拿大温哥华属于大众牌子，价格也很便宜。但自从被安踏收购之后，安踏为它在中国市场重新定位，走运动奢侈品路线，把价格抬得高高的，主要兜售给国内的中产小资。所以在国内始祖鸟其实严格来说应该算是国产品牌了，价格比国外那个始祖鸟要贵得多得多。所以国内的这个炸山营销的逆天活动，其实还是国内的资本做的妖，真和国外没关系。很多人对外国公司那是可招进的欺负，但是对国产却唯唯诺诺。前段时间全国各地连续高温，山东聊城一家肯德基挤满乘凉的老人，他们不消费，却旁若无人的聊天打牌蹭空调，甚至在里面睡起午觉。但是如果你问他们，你们敢去本地人开的餐馆这样搞吗？你们敢去西贝试试吗？他们肯定是不敢的。这些年星巴克也挤满了失业的中年人，他们有的人整天待在星巴克，却连一杯20几的咖啡也不会买，就是蹭空调蹭座位。但是如果你不点餐，去国产奶茶店里蹭试试，你猜会不会让你免费蹭？说到这里，我想起来很多外国品牌一被国内资本接手就容易变，例如麦当劳。以前我记得一个汉堡很大个的，但是自从变成金拱门之后，汉堡尺寸缩小一大圈，所以我很无语。好好的品牌到国内资本手里就容易变味，像这次炸山不就是这样吗？